拿起螺丝起子，仔细地将螺丝取出来。玩具医生南投站有2位旭光高中国中部毕业校友自主发起，因为曾经参加过玩具医生的活动，希望这个活动能够在南投生根。旭光科技中心因此也成为玩具医生南投分院的创作基地。在旭光高中办理我们玩具医生南投站的一个成果发表。那主要部分呢，旭光高中有一个科技中心，那提供给学生一个场所，也提供他们的设备，然后在玩具修理这一块，可以让学生培养他问题解决的能力。那最主要也是一个永续发展哦，我们把有坏掉的玩具，那可以让它再获得新生。然后可以不断的利用，也不要浪费哈。我想就是这样一个环保的议题。那最主要也是培养我们的学生可以确实的去培养他自己的动手做的能力，然后可以把这个问题解决，然后可以让学生在这个过程当中有这样的一个能力的培养哈。我觉得还蛮不错的哈，也很希望说这样的一个活动可以持续每一年继续在我们旭光继续办理下去。在我们旭光高中这个部分有成立科技中心，在现场大家可以看到很多的一个设备，那也需要这样的一个设备工具才有办法做一个维修。这比较难能可贵的是说，那我们由高中生我们自己的毕业校友自主的一个发起，然后来协助我们南投这个地区做这样的一个我刚刚有讲过永续发展有不断的循环，然后不要浪费的一个有环保意识的一个课程，我是觉得蛮不错的。让这样子可以永续下去。那它主要的部分是主要部分是培养我们的学生培养的这些学生有一个学习的能力，所以它有课程的规划。那刚才现场你刚才看到的话，我们有很多的小朋友的玩具也送过来，然后让他实际上可以修，那小朋友也可以一起参与。我是觉得这样子也可以了解一下。那我觉得从这个小小的心灵里面也可以有一个让他们了解，我们也不要浪费，然后也培养一些能力。我觉得这是不管是我们的高中生或我们的小朋友，都是有学到那东西的。送来维修的玩具包括钢铁人、玩具钢琴、遥控飞机、火车头等等，都是陪伴小朋友成长的玩伴。如果直接丢弃很可惜，因此原来就读旭光国中部的学生组成玩具医生团队，并开设培训课程，扩大人力资源，一起帮南投地区的小朋友修理玩具。因为我们最主要的就是要让环境生态永续，要有永续的发展，然后把这些玩具都修复完毕，让我们主要是一开始先规划，先教导各个高中生们去当玩具医生。对，那接下来我们最后办这个活动，主要是要回馈给这个社会，就是回馈到我们身旁的国中国小们，然后换我们这些玩具医生来教导他们。对，来教导他们如何去修复。对，像院长有提到，就是有些玩具可能是电池片坏掉了，或者是它的电池接反了，然后它就有问题了。所以我们就要简单的去介绍一些小原理，来让他们更清楚玩具的架构是什么，玩具如何修复，它的原理是什么。其中有些是我们上网自学查来的，然后还有一部分是因为我本身是电子科，所以有些部分都是学校老师这边教我们的。然后如果我过程中还有一些问题的话，我就会向他们做询问，就是可能利用下课时间、中午时间来做一些更详细的补充，这样子。自主玩具医生的学生陈燕婷表示，在国中期间就参加过几次的玩具维修，升上高中后就觉得高中生其实也可以来做这件事，带领小朋友来维修玩具，在其中也可以学习到许多不同的知识。其实在去年我国2跟国3的时候，就有跟刚才的薛安老师参加过几次的玩具医生的维修。那他们的维修就像我刚才讲的一下，是去选定一间学校，然后在那个学校去找一些有兴趣的老师，然后培训这些老师，让他们去修玩具。但是我参加了几场之后，发现我那时候国中，那我其实好像也做得到修复这件事情，然后也实际带了几个小朋友，然后去修理他的玩具。后来升上高中之后，就觉得
好像我们高中生其实也可以来做这件事情，来带领小朋友修玩具。其实，在修玩具的过程中，我们也会学到很多不一样的东西。其实当初在修玩具的时候，就觉得哇，轩老师真的好厉害，一台不会动的车子放到他身上，放到他手上，然后他就是拿螺丝起子拆一拆，然后用手拿几个奇怪的工具，然后动几下，然后突然车子就会动了。那我当初就是觉得很惊讶，然后就觉得，这东西好像蛮好玩的，然后也修了几次之后，也有获得了蛮大的成就感。然后后来我就跟我国中的同学就是伟俊，然后他提起了这件事，然后我们就想说，刚好轩老师也有意愿让我们来成立这样的一个团体，那我们就想说，不然就找我们的母校吧，因为科技中心这边的资源是真的很完整又很丰富，所以当初寒假来的时候，主任他也是很慷慨，就是说都可以啊，就是只要跟我说你要什么，然后他可以尽全力的支持我们，所以就成立了这样子的一个南投站。整体的规划方向朝向协助高中生自主学习的角度来出发，课程内容每周都有既定的目标，加上每2周到旭光高中共学与实作，玩具医生只是个媒介，自学和共学才是整体最重要的精神内涵。那时候我们就开始想，我们今天要找高中生来，可是不一定每个来的人他都会修玩具，所以我们势必要有一些培训的课程。于是就想说，现在高中生大概都需要做自主学习，所以干脆就把我们的培训课程跟自主学习放在一起，一面是可以让来参加的人他也可以顺便做一份自主学习，然后也是就觉得也蛮好的，所以就规划了这样子的一系列的课程，然后努力的去执行，然后到现在我们再举办成果展。玩具医生洪伟俊表示，玩具最常见的就是螺丝锁坏了，家长可购买新的螺丝或收集废弃玩具的螺丝。再者，电动玩具常因为碰撞导致接头松脱，只要焊接就可以修复。再来，电池玩具无法运作，可能是接触不良，试着擦拭电池盒的弹簧就可修复。最常碰到的状况是玩具的LED 灯泡，就是它有时候就是直接断路了，它直接坏掉了。然后最常的是电池片它生锈了，就可能玩了非常久的话，它跟空气接触就会开始有一些氧化的过程，就会开始生锈。那最主要的话就是一开始我们要进行的就是玩具的修复，我们要先把它电池片。把它的电池座呢，把它打开，然后来看中间有什么地方是坏掉的。然后接下来拆开完后，我们发现电池片没有问题，但是其他部分就有问题的话，我们就要用螺丝起子把其他部分把它拆开，然后去看看里面。那看看里面的话，我们就会用到3用电表来看看每一个元件有没有损坏，或者是它有没有通路之类的。这项玩具修复的工作，对帮助修理的高中生而言，也是另一种学习。由于玩具修理大多属于电子类的项目，所以对非电子科系的同学而言是一种挑战。第一次参加这种活动，然后因为跟我的机械的课程是比较不一样的类型，那就是一个很不一样的体验，这样子。就是在接电的部分，因为和自己的专业科目是不一样的类型的课程内容，所以就上的比较艰辛一点，但是就是一直慢慢的去理解、去摸索这样的内容，这样子。就是比较喜欢用手去拆一些东西，这样，然后因为自己也很爱玩玩具，然后就是拆开来看它里面的构造，去做了解这样子。玩具是陪伴孩子成长的重要伙伴，但玩具破损或是坏掉就丢掉很可惜。有玩具医生让玩具再次重新的发挥功能，也因此吸引不少的家长带着小朋友来参与活动。想说学校刚好有举办这种有这个活动可以参加，然后刚好家里面还有一个小弟弟，也可以继续接着玩，然后这个玩具也适合小朋友继续玩这样子，对。然后而且让小朋友可以自己动手
做看看那个里面的一些操作流程，这样子让小朋友可以爱惜玩具这样子。先园林悠悠表示，旭光高中本身就有许多的设备可以提供维修，而难能可贵的是由毕业的校友自主维修的团体来协助小朋友做玩具维修的工作，在其中也可以学习到许多不同的知识，也能够将修好的玩具送给有需要的人，与更多人分享这份爱。很开心呢，今天来参加我们科技中心所举办玩具医生南投站的活动。这项活动呢，我认为认为是一个非常具有意义的一项活动，因为毕竟我们现在讲求永续发展，还有永续经营，让我们呢旧有的玩具呢，经过整修以后呢，可以让他们富有他们新的生命，然后可以延续给下一代，甚至是其他一些更需要的人。那我认为呢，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范例，非常好的一个永续的范例。那很开心呢，学校有这项活动，那也结合了附近南投县的国小生呢一起来参与。那这项活动呢，不仅可以让学生了解到环保的重要性以及永续的重要性以外呢，还可以带给孩子呢，最重要的是带给孩子一个自己解决事情的能力。在这里呢，也希望这个玩具医生的南投站这个活动呢，可以一直永续的下去，继续把这个精神呢传承下去。那也带给更多更需要的人，还有更多更需要的玩具们，给他们富有新生命跟新活力。由于在国中阶段参加过几次的玩具维修，觉得很有趣，所以陈燕婷邀集朋友组成团体。日后除了持续的进行培训，也会举办类似的比赛等，让玩具医生南投站成为大家交流的好地方。就2个人而已，所以在做什么事都蛮辛苦的，然后也常常有 miss 掉很多东西。所以我们希望未来我们的团队可以多增加一些人，然后组织规划能够更完整、更完善，来去更好的执行这样子的一个课程。定期大概就是半个学期，就是可能就是上学期一场，然后下学期一场，然后我们有规划，就是不一定每次的成果展都要用这样子修缮的方式。我们其实之前也有示范过一个玩具生的比赛，就是找玩具生来，然后就是给他们一些玩具，然后叫大家比自己的技术，比自己的想法，然后最后算是一个友谊赛吧。对，就是一个交流的活动。成就感就是因为我本身在实作课程的时候，我早上是教导玩具医生，所以我更清楚知道要怎么讲解课程，然后让各个玩具医生们都了解到，就是他们可以听得懂，然后我也学习到了如何表达能力更清楚，然后更容易去教导他们。然后其他的部分的话，就是我在玩具的修复也有更加一层，就是也有更进步。对，我参加玩具医生是这1年的事情，但是我觉得我在这1年当中成长了非常的多。我们玩具的话，是我们在一开始的时候，先向各大的学校去跟他们的主任说，我们可不可以将这些国小还有国中生的玩具呢，就是捐过来，就是让我们来修理。那接下来的话，就是这些小孩子就来到今天这一个活动，然后我们就现场把它修完，然后交给他们。主办单位表示，修复玩具的过程乐趣满满，也能够爱护地球。而对于小朋友而言，不仅可以从中了解玩具的构造，也能够了解爱物惜物的观念。民意新闻洪一伦专题采访报道。